在1968年的美国，有位医生在中国餐馆用完餐之后，表示他出现了头痛、心悸、口干舌燥等症状，怀疑是因为餐点里添加了味精有关。会让人不舒服是因为味精本身含有钠，它和盐所含的钠是一样的，当盐和味精一起料理的时候，钠就不小心过量了，导致人吃了口干舌燥，这才是真正的原因。用低油温持续慢慢翻炒，不但能够逼出水分，也能让食物的水活性降到最低，阻断空气当中的微生物滋长，同时提升食物的鲜香味。因为油会扩散进入内部，填补脱水后的组织间隙，增加滑润口感。这些鲜味还有海味，其实都是海鲜动物里面的氧化三甲胺有关哦。氧化三甲胺是胺类的一种，跟肌苷酸一样都具有鲜味，但是当鱼虾死亡后，氧化三甲胺就会降解，还原成带有鱼腥味的三甲胺。